非常高兴能够来这边跟大家进行这样子的对话。那刚才我在刚进门的时候就已经拿了一个非常长的提问单，应该都是大家事前提的问题。我通常的演讲其实大家知道是用手机提问然后互动的，不过我们今天的场地因为比较特别，所以就没有用手机提问互动这个功能，但是应该还是可以不管举手发问或者写提问单的方式来互动。那待会的时间结构是大概我们有一个半小时左右的时间，我会先用大概15分钟左右跟大家解说一下，就是我们所谓社会服创新，我们现在在国际上面是怎么讲这件事情。那接下来我就会按照顺序处理大家在这个提问单上面已经给我的10个问题。那在中间如果各位随时有想法随时举手，我们可以互动或者是写提问单过来，我想我们就尽可能的把所有的问题都至少这10个都回答到一个程度，那我们才结束这个讨论。那所以过程里面都欢迎随时做任何的就是咨询或者是写提问单都可以。好，那这是我这一次在纽约雷拉期间，就是在哥伦比亚大学、纽约大学、Asia Society 等等同一份简报。那它主要在讲的就是台湾，我们现在当说社会创新的时候，它所谓取之于社会、用之于社会，所谓让大家一起参加，然后解决社会问题，我们的意思是什么？然后还有我们怎么透过一些新的法规的做法，来让这样子创新更容易去参加。那这个是我的办公室，它是在空总。以前的空军总部，现在叫做台湾当代文化实验场 C-Lab， 它是在建国花市隔壁，所以从我住的宿舍就大安森林公园对面，走路大概7分钟就到了，所以都可以走路上下班哈。那这个地方是当年大概上百个，一年前大概上百个社创团队一起集思广益做出来的。那当时简直就像是放天灯一样，就是我每个礼拜去，在当时还是一片废墟，只有一个会议室能用的情况下，去问大家说，大家觉得社会创新最需要怎么样子的环境？那大家就提了一些我们如果是政府自己办的加速器大概不会想到的一些想法，好比像说大家都是说一定要每天都开到半夜11点，因为吃完晚餐灵感才冒出来，不要再去找其他地方，好比像说一定要有厨房，一定要有咖啡厅，一定要有专属的厨师，因为有很多台湾社会创新它是一些农产品，那外面看起来都一样，但是如果有厨师直播可以讲故事的话，东西就比较卖得掉。然后呢，大家又提说，哎，我每个礼拜来主持，这样很不错，所以希望成为，就以后每个礼拜三都来这边，都不要走了哈。那所以我就每个礼拜三早上10点到晚上10点都在这个地方。任何人对社会创新有想法，只要愿意公开出来，都可以直接来这边来找我聊天。那大家当然一砖一瓦都是一起去拼凑出来，像这个足球场就是喜憨儿画出来的。那再有点点山这个团队把它具象化。那其实喜憨儿他看世界角度相当不一样，他是非常有艺术天分的。那像就是。每一次有新的创新出现的时候，因为这个场地本身就是一个非常多元的，好像很 playful 的，多彩多姿的这样子一个地方，所以每次有社会创新出现的时候，大家都不会引以为怪，而是觉得说好像这是一个很好玩。但是在游戏的过程里面，只要有创造的机会出现呢，我们就形成新的文化。好像说几个月前，就是 MIT 跟北科大，它就是放了一些看起来像外星人的自驾的三轮车，在这个地方进行测试，它叫 PEV 哈，就是 Persuasive Electric Vehicle， 具有说服力的电动车。那这个为什么具有说服力呢？因为它很慢，撞到人、撞到东西都不会怎么样。然后它完全是开放的，意思是说，你如果看不顺眼它的任何一个部分。用的零件都很便宜，你就随便找一个会电子电路或者会写程式的大学生就可以改。好比方说他这个是用灯号来显示出他目前的心情啊，就是他不太知道该怎么反应的时候他会亮红灯之类的。但是你也可以改它嘛，也有人想说把它改成一张脸啊或什么。那它解决实际的社会需求，好比方说你在建国花市一路走一路买这些花盆就会很重嘛，然后逛到最后就逛不完，对不对？那但是它在旁边的话可以跟着人走，你买一买就把东西往上堆，然后最后就骑上去就回家了。或者是说在旅游的生态可以及时的去做向导啊这个讲解的服务等等。那因为它的路权跟行人是一样的，所以其实大家都不会觉得说它还要威胁到谁，让谁失业或怎么样。所以大家听到自驾车、听到人工智慧，以前是很抽象的东西或很未来的东西，但是透过一次一次的这种实际把它放在前面，然后给大家看，大家就可以一起凝聚出
共同的价值，就是不是只是让我们更了解这些AI 是怎么回事，也是让他更了解说，哎，那人类在碰到社会在碰到这样的事情的时候，他要怎么样子去回应？那为什么我们要建立这样子一种好像大家都可以自由实验，然后一起来讨论的一个环境？就是因为我们需要解决就是以前的治理的问题。那在上个世纪就是通常治理模型都是这样子，就是可能左边在意经济发展，那那个环节可能就是经济部或者一个什么委员会，右边可能很在意环保啊环境啊，他可能就去找环保署，那可能又是另外一个委员会，那中间这个绳子呢就是外面通常看不到的专业文官团队，就是要在这个就是组织的这个前提底下试着找出中间一个比较公平的仲裁的一个情况，那是 literally 是吃力不讨好的，而且那个压力是非常的大。那但是呢，我们到这个时期的时候，这个模型是越来越很难使用。为什么呢？因为第一个，大家根本不需要靠立法委员或者是政委或者部长就已经可以组织起来了，只要一个 hashtag 对哈，大概10万人就可以组织起来。所以第一个，组织的功能已经被弱化。那第二个是说，因为新的东西太多了，自驾车啊，或者是这种 AI 理财啊，或者是各种 sharing economy 啊这种东西，你不可能每冒出一个，我们就多出一个新的委员会来处理这样子的事情。所以说，中间到底能不能仲裁呢？这个的正当性也被弱化。所以我们为了要因应这样一种新的谁都可以组织的这样一个时代，我们就是说，那我们现在改成一种新的治理模式，叫做 collaborative governance 协助式的治理。简单来讲，我们不再去问说怎么样适当的组织跟怎么样适当的仲裁，我们问的是说大家立场都不一样，但是有没有一些共同的价值，然后如果有共同价值的话，谁能够想出一些创新的方法去同时照顾这些价值，而不去牺牲掉任何一个人。所以我看到提问单里面也有朋友特别关心 sandbox.org TW， 所以我这边就花个2分钟讲一下这个概念。这个概念是这样，就是说任何人他要做一个社会创新，就是要解决具体社会问题，凝聚社会的力量的时候，大概几乎60%以上都会踩到现有的法规，因为如果现有的法规本来就可以做这样子的事情，也许问题早就解决了。所以很多时候是我们在挡大家的路，就是说20-30年前写出来的法律或法规面临，他没有想到说，哎，你可以做不同的解释，你可以去做不同的应用。所以这个是一个一站式的服务网，在里面，就是如果你对法规它的适用不是很清楚的话，有一些就是专属的律师朋友会直接来了解你的状况，让任何想要做出新的创新的人能够去及时获得法规的适用。又或者是说当他厘清之后，这个真的是踩到目前的法规，真的是违规的，那他会帮忙借接到目前其实已经有很多个实际的所谓的创新实验条例，简称沙盒，这样子的一种成文法底下的容许创新去犯法个1个月、6个月，最多1年，可能最多2年的这样一个机制。那在这个过程里面，在里面他是真的可以去犯法，只是说它的交换条件就是说，第一个，它的你必须要想出一个新的法律来。那我举实际的例子，好比像说我们目前金融沙盒就有一个已经通过的一个案例，它是这样子的，就是我们在开户的时候都要双证件，然后才能去银行开户。通常在廉政中心要一些信用记录才能够去借到钱。但是呢，有一些年轻人他可能是就是在廉政目前没有记录，那为了金融普惠，就是解决这个就是没有办法授信的问题，所以呢中华电信就提了一个实验案。这个实验案就是说他根本不需要拿双证件去开户，因为他当初办 SIM 卡的时候已经用过双证件， KYC 已经做过了，所以理论上他可以在手机上直接就开户。那第二个是说呢，他可以把以前交电信费账单的记录变成他的授信记录，所以意思就是说他能够带多少钱，你每个月499变1499的可能就不一样等等。那所以这个过程里面他必须要解决很多问题，包含是不是冒名顶替啊等等这些问题。他有一个实验的一个 parameter， 如果有4000个人实验里面有5次他判断错误，那实验就结束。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他可以去违反事实上是金管会所管的那一个就是风险控管的那个原则，它是可以去违反的。但是在过程里面它必须要把这个资料实验的过程等等公开去交换，就是用 open innovation 的方式去交换这个等于先试试看1年的这样一个概念。那当然在年底的时候我们现在已经立院已经排案进去了，也会有无人载具的沙盒，那这个是由经济部所主管。那当然还有 5G 啊，就是通传会啊，实验频谱等等，有很多类似的这个情状。那在这个过程里面，因为是我们交给
经济部主管，所以其他国家呢大概都是交通部，所以呢大概民航局啊或者这个其他的部分大概陆海空都是分开的，但是因为我们这边是经济部技术处在收单，对他来讲都一样，所以事实上他并没有特别去分陆海空，所以你可以有一些开一开飞起来的东西，或者在海里面游一游然后又跑到陆上的东西，这些都可以直接用同一部法令去进行测试，所以这个过程里面你只要经济部技术处觉得哎，这个是有可行性，它也有可能解决社会问题，那包含你的营运模式都可以在这里面进行测试，而且它可以花一年的时间去确保说这样子的营运模式真的是社会所可以接受的，这样子的自驾车、自驾船、自驾飞机等等是大家觉得说哎，真的对社会有好处的一件事情，那如果这一年实验成功，那也许再延一年扩大它的范围，扩大它的各种安全的系数，那如果它挑战的只是法规命令，那这样的话这样实验期一结束我们就直接就是变成法规的新的一部分，我们感谢所有人的贡献。那如果在中间实验失败，大家发现说这个跟你开始讲好像不太一样，那至少我们感谢投资人付了学费，那下一个创新者可以在这个基础上面再往下去进行创新。那如果他需要改到法律的话，那立法院可能最多可以花到四年去进行法律的修正，在这个过程里面几乎像是就是垄断一样的，这个实验还可以继续进行哈，所以直到立法院把这个法修完，那他的竞争者才会进入市场，所以可见得这样子的概念其实是让社会创新来带领法规创新，让我们实际上社会的需求在给立法委员然后也给我们官员都看到的这个情况下，我们再去讨论怎么样去规管它，而不是说在它完全还没有就是跟社会证明它自己的时候，我们就让它跑进黑市或者是跑进就是我们看不到的地方，所以这等于就是让在实际有想法的人能够及时去集中这个资源。不过当然听起来就是每个礼拜三我都在台北空总，就大家都可以来找我聊天，这个听起来很棒，但是我们实际实行了这样子一种沙盒的制度之后，就发现实际来找我的人大概如果不是住在双北，大概就是住在高铁旁边，所以其实这个是有蛮大的数位落差，就是当然目前这个院长也有提到说我们是不是之后要有这个环台铁道啊，这当然也可以解决那个问题，但目前还没有这样子的情况下，它确实是有一些落差存在，所以那我现在的想法就是说也已经一年了啦，就是我大概每双周二就会去，像上面是花莲，然后中间是台东，然后我就实际去那边可能住一天，然后可能实际跟在地的想要做社会创新的朋友们座谈，那在过程里面呢，他们谈的时候只要碰到是那种结构性的以前都给部会 A 推给 B 推给 C 的，我们确保说所有相关的12个部会都在工作，所以他们都是透过即时视讯的方式去看到在地的这些朋友们怎么 present 他们的 case。 那这个其实人的心理也很好玩，就是说如果你有这个专属的厨房咖啡厅，各部会的朋友们来这边都是有好吃的，至少有好喝的，就是大家那个比较 relax 的情况之下，然后旁边都有跨部会的朋友们在，那球丢过来的时候你就不太好意思说这个我要推给旁边部会，因为他就在你旁边嘛，这个时候这个公文往返是蛮不一样，公文往返的时候说这个应该是别人的意思，这个写起来非常容易，但是当就是大家都聚在同一个房间的时候就有一些 peer pressure。 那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做了两个设计，一个设计是说这整个讨论逐字稿都是上网，所以大家没有图利的问题，因为这个是完全公开的，任何人不管他觉得有利益或者没有利益他都可以非常容易的去 comment， 所以呢这个不是个案，这个每一个讨论都是实际上对通案去进行检讨，所以可以让他们这个就心理的这个 burden 啊比较小一点。那第二个是说它是有 share credit， 因为逐字稿上面大家都有名有姓，所以第一次去听到在地的这个困难，然后一个非盈利的协会他想要把他比较赚钱的部分变成像他控股的这种公司的这样一种协会own公司或基金会own公司的这种设计，其实法律上面不可以啊，可是没有人敢批准，那为什么呢？就是觉得说第一个批准的人会被讲成独立嘛，那所以这个问题就是变成是大家一起分担，然后呢所有的 risk 就是我来承受，如果有问题都是唐凤的错哈。那所以在大家就是有 credit 然后又有人帮忙吸收 risk 的情况，我们是透过巡回的方式快速的解决了非常多实际的法律的适用以及诠释的这种问题，那这整个记录当然也都全部在网络上，所以这个就是算我们叫做 regional innovation， 就是实际去那边去看到那边实际的需要，那边的需要我们从中央看起来哪些法规看起来很合理，其实在那边不合理，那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就去进行盘点。
当然这两个中间会有一段 demo 的期间，就是从就是自驾的三轮车行人的路权不需要特别改法律，到实际他跑到公开的路段，然后就透过无人船或无人机来解决在地的交通问题，这个中间还是要有一个让社会大众可以公开评价。那如果你是法规命令的话，大家现在可能知道我们都有60天让人公开就是讨论的这样子一个众人平台。那但如果它是无人载具的话，其实就是即使他把设计书都 po 上网，实际看得懂的人可能没有那么多。所以我们现在设计了一个中继站，就是沙仑的科学城，应该年底会开哈，就是大家去那边就有点像逛动物园，那它刚好也在高铁站旁边，所以很容易去。那去的时候你就可以看到所有这些新的无人载具，它在封闭场域测试还没有到开放场域测试的时候，就会在这边模拟给你看。那你可以在行控中心里面去看它以前的记录，甚至它一些跟台湾这边社会比较有关的一些，好比像很多摩托车的时候怎么办啊，妈祖绕境的时候怎么办啊，各种各样子就是试验的 scenario， 你都可以去看到说这些新的无人载具是怎么样来对应这样子的情景。那一方面大家觉得比较第一手经验，比较能够讨论，那二方面我们也是让所有可能出的意外都在这种就是封闭场域先出完了，然后大家才出去到开放的场域。所以从国际上面来看，任何觉得要挑战任何部分的法规的朋友们其实都很欢迎来台湾去做这样子的创新。当然每次讲到这一段我就要说，但是法务部特别提醒这个国际的朋友们，这个不能试着洗钱，也不能试着资助恐怖分子，因为我们都知道这两个实验结果会怎么样，所以就不用实验了。但除了这两个红线不能踩之外，我们的 sandbox 的特色都是说，不管你往哪一个主管机关申请，它都可以挑战任何别的主管机关。所以你的金融沙盒可以挑战央行的法规，你往经济部申请无人载具，你可以挑战内政部的法规，这些都是完全 OK 的，它是可以跨部会的来这样去讨论。当然最后跟大家分享就是说，我们到底要怎么样是说大家觉得这件事情是一件好事或者不是一件好事。那我们目前也是透过 AI 的讨论来做这件事情。那像我们之前在很多高度争议的，好像 Uber 进入台湾的时候，我们都有运用 Polis 这一套 AI 的系统来带着大家去看大家的感受是什么。简单来讲，就是我们透过像 Open Data 沙盒刚刚讲的那些机制，先去搜集最基本的事实资料，然后问大家对这些资料的感觉是什么。可能你的感受很好，我的感受不好，这个都没有对错，这个是主观的。但是我们只要把大家的感受收集到一个大家有一个共同认识的状况，我们就可以去做出决定。因为越好的决定，就是照顾到越多人感受的这种决定。所以像我们无人载具沙盒这部法案本身也是有经过这样子一个程序，就是任何人上去，然后你就可以看到别人的一个感觉，他觉得好比像说一定要在时间跟空间上都明确的标明他的边界。那你可以按同意或者按不同意，那随着你按同意或者不同意，你的这个小蓝色的圈圈就会在各个不同的朋友中间移动。那移动的时候，你就第一个知道说对面的并不是敌人了，他也是你的亲朋好友，只是大家没有讨论过这个问题而已。那第二个是说，他可以看到说你按了几次之后，你也会想要分享自己的感受给别人去看，说他到底同意或者不同意。那很有意思是说，我们这边并没有 reply 这个 button， 就是说当你看到一个你不太同意的感受的时候，你只有再提出一个你觉得更能争取别人认同的感受，你不能去回应它。所以在不能够对人回应的情况下，也就没有人身攻击，没有人身攻击自然也没有很多就是网络上面这些让人不舒服的东西发生的空间。所以我们营造的空间，不管是 Polis、Join、Slido 等等，大概都是没有 reply 这个功能的，它是只能就是推跟不推，然后或者是分享新的功能。所以每次讨论到最后，大家大概都是 agree to disagree， 就是有一些东西是大家都觉得好，那我们就是有不同的看法。但是大家花大部分的时间都是在愿意去好像竞争，提出让不同的人更能够互相了解，也能够互相同意的一些感受。所以所有的力量会集中到 consensus 那边，而不是divisive statements 这边。那这个其实在一般的社群网络上往往是相反的，就是越讨论大家就越偏激，越分化，越怎么样。但是因为我们把讨论空间用 AI 来带领，然后又让大家没有办法彼此之间互相人身攻击，所以在这样的讨论空间里面，我们几乎每一次都不是几乎，我们每一次都把它收拢到像这样子一个形状。那这样子一个形状的好处就是，我们就可以按照大家共同感受去面对面的再次去跟所有利害关系人去再次确认说，哎，大家都觉得只要有职业驾照很重要，保险很重要，等等很重要之类。那这样子的话，大家就可以一起去做出我刚刚所说的建立共同价值，在共同价值上面去进行创新。那所以社会创新，我想大概先讲到这边，然后因为也
就是准时20分了嘛，我就开始回答大家的问题哈。那同样的，就是如果要追问的话，都很欢迎这个举手或者不举手，或者是递提问单。那第一个问题是这样子的，那有位朋友问说，一资安及国安的政策之下，各机关都大力推办资讯安全防护相关工作。那亚细就是亚洲连接矽谷，是一个很好的新创产业的媒合平台，其中有非常多的资安，尤其是 IoT Cyber Security 这些相关的团队。那当然每个机关的资安有很多客制的需求，但是目前政府采购法的限制，好像我们比较难去指定说，哎，亚细我就是知道哪几个机构团队，我就优先选择他们，更不能够像亚细跟经济部合作的智慧城市一样，等于是我们先有需求，然后好像提案，然后进行互相审查的这个过程，互相评选，然后我们就直接去提供预算补助。所以这位朋友想要问的是说，我们是不是有可能说我们去修采购法，然后呢让就是特定的产业或特定的需求它可以去调整采购规范的适用性哈。那这个题目我觉得是相当的就是 on time， 就是非常应景的，因为大家可能知道我们从明年1月开始，资安及国安就会让我们所有政府的大型计划里面5%要用在资安上，中型计划6%，小型计划7%之类的。那意思就是说，所谓的渗透测试啊，或者是一些资安的认证啊、检证啊等等，它不会只是少数资讯案才适用，而是所有的案子都要适用。那在这个情况之下，到底要怎么样去找到能够配合，而不是只是行礼如仪的资安团队？我想这个是大家最关心的一件事情。那当然我们目前是很希望年底采购法修法可以过，因为我们跟这个的配套不只是自动安全法及其子法而已，事实上采购法里面也有放很多跟这个相关的部分，那所以如果运气好的话，采购法应该是可以在这个上路之前就三读。那我们目前的采购法草案里面有几个我觉得还蛮不错的设计，一个是说本来大家可能记得是说10万以下你才能够就是直接去找厂商嘛，那但是现在的采购法是把它提高到就是100万，那这个就表示说我们以前是设计规划实作往往必须要绑成一大包，那但是呢现在呢我们设计规划这两个部分，尤其是设计的部分，它就可以一直开一些98万的标去先把设计做好，然后设计的产出再 inform 到下一阶段的规划，规划再 inform 到下一阶段的实作，等于大家不需要一开始就觉得说谁来做第一个实验的厂商他就绑住你之后全部的规格，而是你可以多试验几次。那好比像说我们目前在健保卡虚拟化的这一案，我们就接下来从明年开始会展开一连串的实验，明年上半年可能先实验居家的照护、蓝牙的读卡机等等的这些部分，明年下半年可能就开始实验把健保卡用 NFC 的方式并到手机里，或者用 QR Code 的方式并到手机里或之类，但是所有这些实验都不是表示说来做实验的这个厂商他就必须要担所有之后的责任，如果那样的话可能只有2家大的 SI 有能力做这件事情，相反的我们是去实际把使用者的需求用我们刚刚颁布的国发会目前刚颁布实行1年的我们叫做政府数位服务的原则准则 GDSP 的这样一个准则，用这样子的方式去让大家先看到底使用者的需求是什么，先做这个规划标跟设计标，然后之后再实际去建立这样子一个东西。所以这个事实上是已经颁布了，它已经不是只是草案了，但是如果现在有在场的朋友们未来可能要写标案的，那这个是一个很好的 checklist， 可以让大家知道说我们现在在意的是以使用者为中心，然后跨领域机制、资源跟工具挑选、绩效衡量，这里面哪些部分是为什么我们一定要先开使用者研究的案，使用者研究的案里面包含我们第一线的承办人员也是使用者，如果你省了民众1小时的力气，但是到最后是你要加班2小时，这种事情也是不容许的，所以事实上就是承办也是使用者，那这个都要在一开始的 discovery 里面去把它理解到。那另外就是要有跨领域具有适当技能的管理者来吸收这个最后的风险啊等等这些部分，所以包含怎么样组团、怎么组队等等，都把我们在资讯业界的所谓敏捷开发的非常多的想法纳入了我们现在政府目前是正式已经颁布的就是数位服务准则，所以之后在开标案的时候也可以参考这里面的要点，然后去写。那这样子写出来的东西，至少它不会，就有点像啥，就是说，如果有不 fit 的地方，你在一开始半年的那个小规模的设计表，你就已经发现了，你赶快转向，而不是说你已经。
经 commit 进去变成一个五年的大的采购案，然后再不断的去开修程案，然后相信大家都非常有经验。所以我的意思是说，我们是尽可能 front load 一开始的这个 risk， 然后尽量不要就是让一开始那个标去绑到后面的东西。所以采购法修正案里面，当然第一个是这种小额的部分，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说，它可以让你在填最有利标的时候，而不是低价标的时候，你不再需要付什么理由，你就是觉得说这个适合最有利，那就是最有利。那这个也是非常好的，因为以前要写理由的话，就是一定会有人要倒霉嘛，如果最后发生什么事情了，那就是那个人要负责。但是现在就不需要理由，反正这件事情你觉得自然就是要最有利了，那就是最有利标。那这件事情也是一个很大的改变。那还有就是说，包含厂商评选资格，以前最有利、第二有利、第三有利，如果那个最有利在规划案之后，或者他试做了一段时间之后，他就发现他做不下去了，解约，那以前都要重新再公开招标。但是现在你就可以说，不是，我当时已经规划设计过，已经遴选过了，所以我要直接把他做的事情 all back 给第二顺位的这个次有利的来接。那这里面当然很重要，就是在 GDSP 里面有一个叫做 open by default 啊。那 open by default 尤其是在自然隐私里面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如果你的程式码不开放的话，其实民间不一定这个很相信你是保护民间的隐私权。所以我们在准则法里面特别就是在讲，不管是原始码资料标准，所有这些东西都是要在共同平台及元件尽可能多的情况之下去进行开放。那这样的好处就是说，当你的最有利标厂商做了一半跑掉了，然后你要变成次有利来接的时候，至少他接得动，他不会因为中间没有开放的关系，所以他没有办法去接一手。所以同样的，这也是让我们不会被厂商绑死的一个方式。那这个也都是写在 GDSP 里面。那接下来就要讲到非常多采购的细节，我如果再讲的话，可能没有办法回答别的问题了，所以大概先只能回答到这里。但是我想我们整个 GDSP 的全文呢、包含讨论的过程都是在网络上的，那采购法修正案也是在网络上，所以这个已经颁布了。采购法修正如果如期通过的话，那希望就是大家在不只是资安上，所有的类似资安或者资讯系统这种，你一开始如果方向错了，未来就会很难修补的这种东西，都可以多用一些，就是先把设计跟规划先做好，然后再去做实做的方法去进行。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说，Sandbox 大概有两个功能，一个是法规厘清的咨询，另外一个是创新应用的实验。目前 Sandbox 看到的以法规厘清居多，那但是创新实验目前是状况如何？然后是不是只是把国外的搬到台湾来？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问题。确实就是也不会言啦，就是在 sandbox.org 台湾上面，只有确实个位数的个案进入了国发会的这个共享经济法规调试。像我要把我的停车场，我是私人的，但是我每天会有八小时用不到那个停车位，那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就说呢，可不可以我把它租出去，用一个很简单的 app， 那但是我事实上每天就不会租超过八小时，所以可不可以不要认定成我是停车场，然后要课那种就是停车场的税啊？那这个就是用国发会那个平台来解决的一个例子。那但是呢，有更多的其实是申请完厘清完之后，承办人就说好了，我也不要你进入沙盒了，我就直接废止本来那个函释让你试用。那为什么大部分九成的案子都是这样子呢？原因就是因为有了沙盒机制，像金融沙盒或无人载具沙盒等等之后，跟本来的承办人的那个想法是不一样的。以前有一个民间的创新来，然后我是承办人，我可以花一秒钟，我就可以说这个把你驳回，因为我前面有一个例子嘛，有个个案已经被驳回过，你跟他长得像，所以这个就是不要做。那这个我如果经验丰富的承办人，可能五分钟之内就可以写出一个驳回的公文来。但是如果你要去诠释这个个案，然后去说，哎，法规确实没有说不能做，那但是你要注意几点 A B C D E。那这个你要签个三层啊，签个四层啊，那这个大概公文往返加起来大概一个礼拜两个礼拜吧，你总要花掉一个礼拜左右的时间才能够来处理这样子的一件事情。所以纯粹是以不要加班为原则，当然我们也就是会驳回嘛，这个是蛮简单的，尤其是这个就是别的事情已经很多了。那但是呢，在有沙盒机制之后，这个就变相反，就是当你有一个金融的创新的看起来事实上也不违法的事情的时候，那你的选择就变成是你要花一个礼拜去帮他想说，好，那你用某种方式就可以落地，就可以就是合法的经营，或者是如果你把它驳回的话，那他就直接进入沙盒了，你就要陪他玩一年。所
所以意思就是说，从成本的角度来看，你去解释一下让它变成合法，反而是比较省力气的那个做法。这就为什么高达九成到最后都是解释一下就变成合法，而不是真的进入沙盒，因为大家都没有那么多时间去陪他玩一年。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其实无形之中他鼓励大家去找出那些已经过时的函释、已经过时的法规个案，不当的被扩大成通案，无法所无之限制，所有这些东西等于是在一个新的法解释学底下去让大家帮我们 debug 去找出法规里面的这个不适当之处。那所以我想这个是一个蛮新的一个法解释环境了，但是目前也确实是因为这样，所以 sandbox 被这样子在使用。那第二个问题的部分是问说，那是不是有一些东西是好像台湾才有的创新呢？我在这边举一个例子给大家，这个是叫做空气盒子，可能有朋友已经听过了。它是一个很便宜的，也有好几家厂商在做的一个物联网设备，大概3000台币左右。那任何的学校都可以实际布这个盒子，它就会去量 PM2.5 啊等等一些空气的品质。然后呢，一方面当然你就比较知道你自己家里或者学校实际的空气品质状况，而不是要靠环保署给你家其实比较远的哪个测站。但是第二个部分呢，它也有一个群聚性，就是说当大家都上载到中研院的 LAS 平台之后，大家就可以看到一个这个整体的趋势如何。所以目前已经，这个是很旧的图了，目前已经超过2000个不同的点自发的布在全台湾各地去量测空气品质。那当然第一个是说这个它的精确度比起环保署的还是有限。那第二个是说它确实也造成社会上的一些动荡，因为这个它的精确度有限，所以当它的数字跟环保署数字不一样的时候，你要相信哪个呢？那绝大部分的这个尤其是亚洲的国家，我在就是联大期间在纽约分享这个个案的时候，他们都用一种很不可思议的表情看着我，比如说为什么你们台湾会让2000个人组成这种公民科学的这种社群啊，在我们国家这个不要说2000人啊，200人我们就请来查水表的啊，所以我或者是说就会把他的这个领导人物就是延揽哈到政府里面来，我们是绝对不会让公民社群形成就是能够威胁政府的数字的公信力的这样的东西。那确实就是台湾在亚洲的公民消费空间是特别大的，那在这个过程里面政府一直都是保持着打不过就加入的这样子一种精神。对，这个是这个就是我想集会结社言论自由对我们并不是工具价值，是核心价值，这是 identity 的一部分。所以政府一向对于这个社群就是也包含它的视觉化，就是居零利的临时空屋观测网，真的都是打不过就加入的一个态度。一方面去请工研院去做也是很便宜但是精确度高一点的晶片去给民间使用，那二方面呢，我们也在一些很重要的但是民间布不到的一些点位，好比像说像这个地方就是台湾海峡，这个大概这里哈，那这里大概公民科学家没有办法跑去那边设点位，但是我们要布离岸风机啊，所以我们是可以在离岸风机上设置测器的。所以也就是说公民科学布不到的地方，那政府可以去补上，或者因为这个有点像台湾数位落差地图哈，就是因为数位落差的关系，就是比较没有那么多志工的地方，那我们环保署也可以去 complement 他们。那但是呢，无论如何，我们是把所有的资料汇集在同一个平台，而且在他们上传之前，我们还先放到区块链上，所以我们如果要篡改这个数字的话，马上就被发现了。所以不是啊，本来我们就不可能去篡改这个数字，但是无论如何，有各种各样的创新，去确保说各方都可以彼此相信。那这样的结果是什么呢？就是我们成功建立了一个真的是跨部门的大家彼此相信的 evidence based 的这样子一种数字的一个开放创新的网络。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甚至在非洲，当他们碰到这样子的问题的时候，因为整个原始码包含硬体怎么组装，所有东西都是放在网络上，任何人都可以下载，所以我们不需要透过国对国的谈判，任何想要做社会创新的人在世界的任何地方都可以直接下载，然后就加入台湾的这个网络。因为我们本来也没有限制说只有台湾才能够上传空气资料，所以在这里面呢，我们就在前瞻基础建设里面编了一个相当大的预算去做所谓的民生公共物联网。那它的网址是 CI 台湾 GOV TW。 我们现在的做法就是说，像从跨部会跨部门的，我们根本就不去把它放在特定的部会的网址底下，而是就放在台湾 GOVTW， 等于是一个完整的一个对外的一个印象。那这个 CI 它除了 Civil IoT 之外，它也有 Collective Intelligence， 就是群众智慧的意思。那同样的，我们国家的 AI 方案就会在 AI 台湾 GOVTW， 我们的社会创新行动方案就是 SI 台湾 GOVTW。 那一方面很好记，那二方面也不会有就是各个部会好像都有自己的网站的讯息彼此就没有更新的这样子一个情况发生。我们是一个完整的对外的一个态度。
度。那在这里面就是空气品质方，就在地震跟水资源的资料全部集中之后，我们就可以解决一个目前就是两位不同的老师，然后对大气有不同的预测，然后有一个比较准，但是你不知道它资料比较准，还是它演算法比较好，因为所有东西都没有公开出来，就是好像都是恶化的情况，而是我们可以把所有的资料集中在就是 NCHC 就是网网中心之后，有想要运算的人他直接上载他的城市码，他就可以就地进行运算，然后这样子我们才可以真的来做科学，那把这些计划的成果能够让大家看得懂的方式去进行公共讨论的朋友，我们每年会办竞赛，那这个竞赛头奖好像是300万吧，以黑客松来讲其实是算是蛮多钱的，那在过程里面我们也会邀请不止台湾也包含国际的团队，在未来用这样子的就是没有各自问题的，因为河流啊什么都不会说这个你量我的水质是侵犯各自嘛，所以这些保证没有各自问题的这些环境数据会变成就是包含气候科学啊所有这些东西的一个具体的贡献跟一个基础，所以我们每次在就是永续发展目标的相关论坛的时候去介绍说那台湾的创新到底是有什么特色，那我常常都会说哎，台湾的所谓的台湾 can help 暖实力是建立在永续发展目标里面17.18，就是说不是只有公部门讲的资料才算，而是有各方都能够相信的资料的这个信任基础。17.17就是不是只有特定的厂商创新才是创新，而是任何人都可以加入的开放式创新，以及17.6就是我们解决了台湾的社会跟环境问题之后，我们不会变成好像殖民者一样一定要去控制我们输出的这些东西，而是我们是用开放创新的方式让大家能够共创，那好比像是我们总统杯社会创新黑客松台水就捐出了他们的水压水流量的资料，让民间的 AI 的朋友能够来去把新的漏水点直接就侦测到，而不需要老师傅绕台湾一圈可能一年半才能够听到，那缩短他听到漏水点的时间到本来的1/10，那这种共同创造的开放式创新就变成像纽西兰他们本来不缺水的，但是气候变迁了现在开始缺水了，所以他们就发现哎，台湾在做这个创新，那他们的选择就会变成是他们要把付很多的钱给以色列，而且是就是完全 proprietary 就是有非常多专利等等的这种公司，然后但是那些公司自己也不管水管，所以他们自己还要去做这个调校，或者是他们就直接把台湾的总统杯社会创新黑客松的得奖团队直接延揽到惠灵顿，在他们那边再花3个月去进行讨论，那你说他们愿意把他们的水压水流量资料交给台湾的团队，这也是一种信任，这也是一种外交啊，但是这种外交所谓员外跟我们本来的就是以国赫赫为主的可能它的 target 就不太一样，这个 target 常常都是已开发的，跟我们是在同样的就是开发程度的国家跟社会，那它对的也不一定是政府，它对的很可能是当地的水公司或当地的这个公民社区，但是不管它对的是哪一个部门，重点是说当他们也有新的创新的时候，我们也可以拿回来用，也进一步在解决台湾自己的漏水问题，所以是一个共创的这样一个概念，所以我想这个就是说不是只是国外的复制到台湾，台湾这边做到10%的20%的也可以扩散，也可以复制到国外去。那接下来的问题是第三个问题哈，有一位朋友问说，台湾的行动支付目前看起来百家林立，导致一般民众在使用的时候要下载多个软体，也演变成商家现在收银机有多台机器哈，造成商家跟民众的一个困扰。那请问一下，这个有没有什么可以整合，有什么更便民的做法哈？我想目前其实就像我刚刚讲的虚拟健保卡一样，大概不外乎 NFC 跟 QR 两个技术了，这两个是比较成熟的，其他的像什么 Audio QR 啊什么东西，那个可能都还比较在小规模实验的范围，所以我想对使用者来讲，他们要的其实就是所谓的普遍普及程度，我们并不是说哪一家就是我们钦定的然后亲国家的资源，那你就一定要他成功，就是可能没有办法做到这样，但是我们能够做到就是说我们让这个中间的标准尽可能变成你用同一台机器只要是 NFC 的就可以很容易用 API 去进行借接，那这个是确实是我们正在做的事情，如果有像今年的报税软体，我们就已经开始把这种就是跨不同的行动支付平台的这个 API把它做出来，那在这个过程里面建筑在财资中心跟就是未来可能健保等等这些技术上面，我们在接下来确实是有在想说那
以后就是你在接的时候你可以一次就接到许许多多不同的平台，但这个东西是我们推荐一个标准，并不是说业界一定要用这样子一套做法，那个可能不是台湾的创新方法。所以我想一方面从使用者角度来看，我们并不是要你每一个都装，我们是希望在 vendor 在 POS 就是机器这一端让它能够很容易的什么都接，所以以至于你装什么那个是使用者自己的选择，但是你可以 reasonably sure 就是说只要它能够支援 NFC 的手机，那你不管是哪一个协定它大概都可以去执行。那这个也是我们接下来包含刚刚讲的暴雪跟健保跟其他案子的最基本的想法，就是说我们是要让使用者有选择权，但是我们并没有要求使用者非去做哪一个选择，然后一定要把它的趴数冲到多少，可能没有像这样子的做法。那 NFC 我再举一个例子，就是像有一些朋友觉得说你拿手机出来感应到 NFC 的这个速度可能还不如拿上一代的电子支付，就像悠游卡来得快。那当然我们这边只要你比较不方便就没有人用嘛，所以事实上我们不可能去逼着大家去用比较不方便的支付。那有一阵子我有带 Apple Watch， 那在上面是稍微也比较快一点点，就是因为我随时都带在上面，我不用特别再拿出卡来，所以去感应是比较快的。可是呢这个姿势就有点不自然，所以就有一些朋友呢就研究了指环，那指环就更自然一点，就是你就直接拿戒指这样子靠上去它就完成了支付。那个有个问题，就是说在以前的那个行动支付的标准里面，它必须要在好像三公分以内感应，它的有个 boundary， 再往外你不可以把它感应到，那不然的话它叫做就是不合乎规定。但是呢其实指环感应的时候你很不容易去贴着那个感应的平面，所以那个业者就说那能不能修正成十公分，那也是透过沙盒的这个平台，然后到国发会的就是 sandbox， 然后其实根本没有经过 sandbox， 马上就已经调整了，所以现在就是十公分。所以我们能够做的就是不断有这种新的更方便的东西出来的时候，不要挡大家的路，然后跟大家等于站在大家旁边，然后去把这样子的过程不要锁在这一步的科技的想象，再下一步再下一步，凡是它出现的时候我们让它有机会证明给社会大众看。那我想这个才是我们目前创新的实际的做法，不是说我们在这一步就要锁定特定的 vendor， 然后把大家绑在同样一个协定里面。那第四个是说想要谈一下 AI 在未来台湾新创产业的发展以及在政府业务推展上面的应用的可能性，这、就是非常好的一个问题。其实我们刚才已经稍微有讲到一些包含在无人载具啊等等上面的应用，那我这边就开一下 AI 台湾的网页给大家看。其实 AI 台湾我们有相当多的这个行动计划，我刚大部分讲的是最右边的，就是 regulatory co-creation， 就是跟 AI 相关的，其实不是只有成文法而已，也还包含演算法。就是我们当然是希望说 AI 系统它在设计的时候，它一开始就保证它只做合法的事情。那我们要怎么样把成文法的东西把它编译成演算法，然后写进 AI 里面？这个叫做 RegTech。那这件事情是我们很需要跟厂商一起来做的。刚刚讲了那么多 sandbox， 然后互相测试等等，就是要换各个厂商愿意来进入这种就是把成文法编译到演算法的这个部分。当然反过来讲，我们也希望说演算法里面它如果真的出现问题了，真的发生事情了，它也可以用文字的方式，会用互动影音的方式，用什么方式解释给大家看说为什么它搞砸了，为什么它发生了这样子一个意外。所以 AI 的可解释性的这件事情也是我们透过 regulatory co-creation， 因为这样我们才能知道要问它什么样对的问题，它才能够透过这样的方式来跟成文法系统去做一个借鉴。所以这个都是好像就是狼跟这个古代的这个猿猴啊互相这个驯化，变成现代智人跟这个狗的这个关系。那大部分的演化学家都是说我们会能够就是看着对方的眼睛看哪里，然后跟着他的视线，然后这个在 VR 里面我们还一定要放一个鼻子的这个形状，因为如果没有鼻子的话好像没有一个指向器啊等等，这些都是人跟狼一起演化出来的一些东西。那所以同样的就是这种 social norm， 就是互相相处到底怎么样大家才觉得比较舒适的这样子一种常模，这个不是你靠成文法或者演算法可以事先预定的，是靠大量的互相彼此相处的经验去凝聚出来的。所以这个 regulatory co-creation 我想大概就是这样子的目的哈。
那其他的部分，那当然 International Innovation Hub 是大家在就是媒体上看的最多的，就是我们想办法说服了这个微软啊、Google、IBM、NVIDIA、Amazon、FB， 你想象 Uber， 想象了出来的每一个大概今年都在台湾有 AI Fellowship 或者 AI Research Center。 那为什么？当然是因为他们看中台湾不管是从面对使用者的服务设计，中间的各种不同的 IoT 的感测的装备，然后到所谓 AI on chip 的晶片设计，然后到就是当 AI 它还是很抽象的，不需要落地，不需要一个身体，只是下围棋的时候，那这些软体公司应该是可以处理的。但是当它需要长出一个身体，需要这个眼耳鼻舌身啊这些东西都要出现的时候，他们就发现说，哎，台湾才有一个完整的 ecosystem。那这也就是为什么他们现在很愿意把研发中心设定在这里。所以这也是未来台湾新创产业发展的一个很好的一个切入点，因为当他们来的时候，他们就会带全世界的需求来，这不是只是台湾的需求。那我们在这边这种快速反应式的设计，就可以去符合全世界的 AI 相关的需求。因为在每一个不同的社会，他们要的 parameter， 他们觉得怎么样子是隐私，怎么样子是让人可以接受的，其实都不一样。所以高度客制化的这种 AI 系统，在接下来也是台湾新创的一个很好的发展的一个机会。那最后就是所谓的 AI for Industrial Innovation， 我可能就专门讲这个。这个其实是一个很有意思的想法，就是我们所谓的5+2里面的一些产业，跟我们 AI 的这个 Talent Program， 这两个是一个所谓以战代训的这样一个概念哈。什么叫以战代训呢？就是说大家在做这些 AI 题目的时候，不管现在是透过 AI 学院啊，或者是一些其他相关的这个 program， 他们实际在解的题目都不是抽象的教科书上的题目，而是实际正在进行数位转型的，像刚刚讲到台湾自来水公司的那种实际的题目。那透过这样子的题目的筛选，我们就可以确保说，第一个学生解的都是实际上产业需要的问题，以及第二个他们在解决之后，他们马上觉得对社会有所贡献。就是好比像台水的老师傅，你就算只省掉他2%的时间，他还是对社会有所贡献的。所以一方面是说人生比较有意义了，但是二方面是说在这个过程他不会觉得说他学了之后就要跑去别的地方，而他学的过程里面，他就跟在地的产业建立了很好的互相信任的关系。那这个时候他留在台湾的几率就变高，他把国际的朋友带到台湾的几率就变高，而且他也可以解决我们目前就是5+2很多传统产业他就是希望有一些切入点，把他一些很冗的部分自动化掉，他才能够把人力释放出来的这样子一种实际上产业的需求。所以目前大概就是用这样子的方式在进行。那至于我们政府要采购，当然经济部目前已经有一个创新采购的机制，有很多 AI 相关的东西是循着这个机制让它进入共同供应契约里面。那新的采购法当然也可以给它更多的空间。第五个问题是说，这个我国是不是应该要跟进欧盟 GDPR 来制定有利国人的数位资讯保护的政策哈，以及所谓的落地政策，来确保这个国人资料管制的权利不致遭他国或者是企业垄断哈，然后又应该要这个如何去这个推办？那这个工作目前是在国发会的个人资料保护专案办公室里面来进行。那原因是因为大家可能都知道，我们的个资法它是有法规的解释机关，就是法务部，但是它并没有一个像欧盟有的个人资料保护官 DPA 这样子的一种常设编制，那也没有一个一致性的这个就是统合各部会的这样子一种 DPA 的我们叫做总窗口这样一个角色，就是 single authority 的这样一种角色。那为什么没有呢？很可能是因为写个资法那个时候还没有国发会，一定是这个原因。所以因为这样的关系，所以我们现在国发会我们知道本来是两个幕僚单位嘛，就是经建跟研考，那都是在就是幕僚的状态，但是当他们就是结合变成国发会之后，其实新的出入规则里面并没有什么理由说他不能够面对民众，他不能够成为真正的业务单位。所以目前我们的讨论方向现在就是说，首先就是在国发会里面就已经先设立了个人资料保护专案办公室，然后呢国发会发了一个函给所有的部会说，本来个资法里面没有特别说到底谁在做这件事情，就是协调各个部会因应 GDPR 的这件事情，以及协调完之后我们向欧盟去申请世足性认定的这个工作这个就是国发会来担了。那当然因为本来也没有人在做，所以当他们发这个函的时候大家都很高兴，有人愿意做。我记得在院会的时候法务部竞表同意，而且是松了一口气的这种感觉哈。所以就是说这、就是、第一个这件事情有人做了还不错。那第二个是说，那但是如果真的要向提问的这位朋友说，那我们申请完世足性认定之后，是不是要比照欧盟变成是现在是个资法是原则允许跨境嘛，那例外才禁止嘛，
但是我们如果是足训认证拿到之后，想必就要变成原则禁止啊，例外就是你要符合是足型，我们才让你跨境传输嘛。那目前我们在社会通传法里面已经开始说，如果你依法就是你要遵守一些这种资料传输的规范的话，那厂商不可以规避它。所以希望年底也可以通过社会通传法已经打了一个底。那但是真正要改变这个，你当然还是要回个资法去修那一条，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在始足性认定检讨完之后，那法协应该会提出一个版本，包含各部会的个人资料保护官以及对于个资法的实际的主管机关跟适用机制等等，他们会有一个可能不会动很多，可能就动几条的这样一个版本出来。那这个版本当然还需要社会的讨论跟立法院的讨论，我们才能够把这个新的 GDPR compliant 的个资法真的把它通过。但是我们目前听起来就是各界都同意这个方向，它并不是一个 highly controversial 的东西。大家都发现说，资料在台湾其实不应该把它看作是一个好像你越累积越多的资产哈，它反而应该把它看作一段关系的开始。当我的个人资料放在你这边的时候，我就可以像 GDPR 一样知道说，哎，你把它拿去做什么使用？那我如果想要更新的话，我应该随时可以更新。GDPR 当然还加上了可惜权啊等等这些东西，那我们都会一并的在这一次去进行检讨。所以我想，至少在这个题目上，即使是本来不在 GDPR 含涉范围里面，像美国啊等等这些国家，现在也都开始往就是基本人权不会因为它到网络上就变成不是人权的这样子一个角度去探讨。所以尤其在 AI 的时代，大家发现说，如果你不把 data agency 就是资料的自主权还给每个个人的话，那这个下场是都会蛮凄惨的。所以就是说，我们当年80年代台湾的口号就是 personal computing， 就是不是大家都连到大型主机，而是每个人有自己的一台电脑，你爱关什么软体关什么软体，它是跟你一起长大的等等的这种想法。那同样的，我们在 AI 的这个时代，它的 personal AI 它也是建立在就是对资料的自主权的这件事情上。所以我想这个方向是已经非常清楚。那大部分都是国发会在进行这样的工作，我只是就是有技术需求的时候，我会稍微担任一下，就是程式语言跟人类语言的翻译器啊。但是大的方向大概就是在国发会的 GDPR 办公室来做。第六个问题是，朋友想要了解说，我国自推动新南向政策到现在已经2年，期间投入大量政府预算、人力、物力哈。那请问一下，就我的观察，新南向的政策有没有具体成效？成效为何？当前策略是否需要调整？哈，我一瞬间以为我变成邓正中政委，但是这个新南向办公室，我才刚就是有参加雨山论坛啊，雨山论坛的开幕。那其实那时候预算论坛前面有一段前导影片，然后我们的外交部长就是 Joseph， 他就是一共讲了10个字，他说台湾暖实力哈，温暖的暖，然后命运共同体啊，那这10个字我觉得很棒，所以我就，而且我们知道这个公务员嘛不能主张著作权，所以我就直接把它拿来变成我们社会创新1周年的那个 slogan。 对，但是就说台湾暖实力生命共同体这个确实从如果是尤其是东协国家，但是也包含印太其他的国家，看起来以前台湾并不是这个态度，也不是这个角色。我们现在新的这个 message 就是预算论坛，但是也包含新南向累积2年下来这个 message， 其实跟过去真的不太一样。一个是说，就像大家可能在报纸上已经看到，我们在 WTO 已经不主张我们是开发中国家了，我们就是已开放的国家，我们就是要去送暖的，而不是好像等着人家送暖的，这个态度是不一样的。那第二个就是刚刚对开放式创新的这个强调，就是说我们在开放式创新的前提底下去跟其他的南向国家建立交情。那这个建立交情的过程里面，我们不会像殖民者一样去好像变成是你一定要服应台湾的世界秩序，而是说我们是在开放的世界秩序底下，大家有什么出什么，然后大家一起凑起来解决一个单一国家没有办法解决的大问题。好比像说我不知道漂流的塑胶污染物啊或者之类的，这种就是你单一国家很难自己解决，但是台湾可以去当这样子一个网络的一个策划者，然后让大家各自出该出的力气去把它解决。所以像这种结构性的跨国的，甚至很多跟海洋有关的或者环境有关的这些题目，那台湾变成一个 regional leader 的这样子一个角色，然后是以永续发展目标作为一个共同的一个价值。那像这些都是在有新南向政策以前比较散的，我们好像比较没有用这种单一的 index 的方式去让大家可以看到。那其实这个也非常切合就是南向国家现在
的一些基本想法。好比像说，像在亚洲，有一个叫做 GSMA 的哈 ，GSM 就是大家想的那个 GSM， 就是通信协定的这个提供者。我们可以看到说，大概全世界都有一些运用移动技术去解决具体的环境、社会或经济问题的这种叫做 Impact Explorer， 他会把所有正在用行动技术解决具体问题的都 PO 在这个网站上。那因为时间我当然没有办法一个一个点开来介绍，但我们可以看到说，就是在南向的这个区域，它是确实比较少，确实比较少。那为什么是这样子？是因为它这个是有赖于就是在地的这个公民社群、在地的影响力创投等等这些社群来主动提案。那这个呢，就会跟另外一个图，就是所谓的 Civics Monitor， 它就是在讲全世界的言论、集会、结社自由、民间碰到社会问题的时候，到底有多大的空间能够自己组织起来解决社会问题的这样一个 monitor 有直接的相关。因为我们如果看亚洲，然后看到这个 Fully Open 哈，就只有台湾而已。基本上我们可以看到，这是一个相当惊人的一个状况。对，那所以我们现在在西南向政策里面，我们在强调就是说，我们是在倡导这样一个就是开放的、开放创新的世界秩序。那这里面跟我们志同道合的，在这个区域当然纽澳是非常响应的，但是除此之外的，它都是一个好像公部门还是有点保留，甚至是不给那么多的空间给民间集体社会创新。好，那没有关系，那台湾就来吸收这个风险，然后让大家实际上释出，就是在一片吵吵嚷嚷之中，就好像这个板块啊，这个碰撞地震啊，那但是我们防震结构做得很好，所以最后没有震垮，那玉山每年都长高5公分哈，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就凝聚出一些那别人不用付出那么大的社会动荡成本就可以用的社会创新，那这个就会变成我们西南向实际让大家觉得，哎，台湾真的 care， 然后真的去解决当地民众的问题，而且愿意帮当地的就是运动者去吸收他们的风险等等的这样一个情况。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蛮好的 message。 那以我的理解，不管是政府办的玉山论坛，或者像居林力社群办的居林力少年会，其实都已经融入了这样子的态度。而且像居林力少年会也是23国啊，就是各个部分的国家的朋友都实际来这边去参与社会创新的过程，所以我还是觉得大有可为了。那目前这个策略它其实比较是一个新战的一个策略，它比较不是说像以前那样子，就是去冲投资的数量或者这些别的这个 KPI 人次的 KPI， 虽然这些其实都在成长，但是最重要是大家看台湾的角度，我觉得是有所改变。那接下来第7个问题哈，就是说我们目前提出了所谓的软实力外交跟传统的外交工作要如何结合，以及如何协助目前我国的驻外人员，这是非常好的问题。那实力外交当然我刚刚讲的，我刚刚讲的其实非常多的例子，那大概都是建立在促进目标实践的伙伴关系这件事情上，所以我们在做的其实是有一点是我们传统外交的一个补充。所以像也有很多朋友问说，好，那台湾有很多的上市公司，我们新公司法上路之后，所有的上市公司都要揭露它的社会责任的一个报告嘛？那社会责任报告里面，它其实不一定在台湾啊，它也可能在亚洲，在各地去做各种各样子让社会改善的事情，它关心的 CSR 的题目。那我们这边做的事情就是说，我们会希望他们从明年开始，所有这些做 CSR 的朋友，就在他的报告书里面，就用类似 hashtag 那种概念。就是说做教育的他可能就说我做 SDG4， 然后做这个气候变迁的就减碳的他可能说我说做 SDG13， 那如果能够住到几点几，像刚刚的那个169项当然是最好的。那这样有什么好处呢？就是对他来讲，他不用填另外一个表格，他就是在他的每年5月揭露的那个 CSR 报告里面，他就只要多写几个关键字，我们这边就可以不费吹灰之力的就做出像刚刚 GSM 的那样子一个视觉化出来，我们就可以让国际上马上就可以看到说，在全世界非洲啊或者其他的地方，台湾的厂商、台湾的大的社群、台湾大的 NPO 到底正在解决全世界的哪些问题。那这个呢，第一个外交人员出去讲是蛮有面子，但是第二个是说，这样子的话像国合会传统上它是
是在邦交国去进行工作，他就可以因为有这个 index 的关系，就去结合很多在友好国家但是不一定是邦交国进行工作的朋友，去放大那些工作的能量。所以这个东西同样也是我们在外交过程里面，我们就可以切换不同的角色，然后不一定要是透过国际的多边组织，而是可以透过双边或甚至跟边没有关系，是多方利害关系人的组织。像我常常参加的这个联合国的网络治理论坛啊，或者是联合国一些周边组织啊 SDSN 啊、等等的这些组织，那他们都会觉得说，哎，本来在这个里面NGO 跟国家就是平起平坐的，他并不是很在意国家的这个地位。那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去进行这样子的外交工作是第一个非常容易，第二个住处的人员也可以以这样子的身份去出现，那第三个如果有人要打压的话，那这些是普世价值啊，当时他们自己也签了字的，那谁打压是谁丢脸，不是我们丢脸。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其实反而都没有接受，都没有受到过打压。所以我觉得挑这些题目是还是蛮重要的，就是这是没有人能够说不对或者不好的题目。那在这些题目上面，那别人也可以看到说谁打压就是谁自己理亏嘛。所以我在做这些工作的时候几乎都没有碰到过任何打压的情况。第八个问题是这样子的，各国都面临了假消息的问题，但是台湾因为言论自由、网络自由度非常高，那但是一般民众对于网络话语的查证性却普遍不高，那所以呢，政府虽然展现愿意对外界对话的态度，那但是呢，政府自己的诚意这件事情，我之前有说过是最重要的，事实可以迅速的传播，但是呢，是不是有一些更这个具体的可以让我们看一下的这个例子哈，来阻止这个就是假消息的传播哈？那当然，这位朋友提的一定讲的是我们的即时新闻澄清嘛，这个是一年多以前就已经提出来的，所谓公开、迅速、结构化回应的这样子一个态度。那这个态度，当然各位其实应该也都蛮帮忙的，就是要及时通知我们的资安处说哪些东西正在传嘛。然后那些如果是有些部会需要回应的，那这些部会目前啦，好像早上六七点收到，很多中午就是不到五个小时就已经在这上面回应了。那回应有一个好处，就是说如果大众媒体要开始报就是早上的那一传的那个谣言的话，那其实目前 NCC 跟他们的提醒就是说，你不能不回来这边看一下我们有没有作品和报道。我们并不是说政府讲的都是对的，政府有的时候也是只有事实的一部分，但是至少并陈嘛，至少都要呈现出来。那我想这个是目前大部分的媒体工作者也是会同意的一件事情，就是如果你有及时回应的话，那他会把它变成他的讯息的一部分，所以这个可以说是已经完成了的一个工作。那但是这个解决的是在明的问题啊，不是在暗的问题。就是说如果是媒体或者是公开的社群网络或 Twitter 啊或这些东西，这个都还很容易用这样子的方式去让它及时触及、及时澄清等等。但是最大的问题很可能就是像 LINE 这样子的就是即时通讯系统。因为 LINE 这个当你去问他说，哎，到底有谁在传谣言的时候， LINE 就会说，哎，我们也不知道，因为我们是点对点加密嘛，这个我的文字我的伺服器也没有，我只有 metadata， 我干脆就没有 data， 那他说的说不定也是实话啊。那但是当然就是他其实是有一些 data， 然后比方说谁用什么贴图他就知道，不过我想贴图不能算在谣言里面，所以这个还是没有什么帮助。所以无论如何，就是碰到像 LINE 这种完全点对点加密的情况或部分点对点加密的情况，这套方法就没有那么好用，因为 LINE 会主张它不是媒体，它没有查证责任嘛，没有平衡报道的责任。那所以这个呢，好在是说有一些民间的朋友，这个也是一个 GDB 的专案，也有开始进行这样子的工作。那这个我特别声明，它不是性别歧视，就是你如果只是 refresh 一下的话，它会换一个这个就是分亲属或者是这个亲属代称哈。就绝对没有歧视的问题哈 ，OK 啊，对，那所以就是每次 refresh 的时候，它会有不同的转传谣言的这个对象。那他做的事情其实蛮简单，就是说，你只要把它加成好友，然后你看到一个讯息，首先就是他养成一个心理素质的习惯，就是你看到一个可能是不实讯息的时候，你就会反射性的回一句，哎，真的假的？那这样有个好处，就是说，第一个，它不消耗人的认知成本，真的假的，你打这四个字很快，而且不管是什么讯息，你大概都可以回这四个字。那第二个是，它让所有旁观者进入一个好像深吸一口气，想
说哎对哦真的假的，那是把它变成好像是即时战略的那个游戏的态度，变成回合制游戏的态度，就说你愿意停一下想一下说哎对哦真的假的这样子。所以就说大家反射性的去回真的假的，我觉得是非常好的一个训练啦。那但是另外就是说这个 bot 它当然不是只是回真的假的而已，当你回给他的时候，他会直接来回应告诉你说哎，那这个谣言经过就是群众的查核之后，到底它是真的还是假的，还是它是个人意见。所以在这里面我们就可以了解到说，为什么我们当时特别说你光是呈现这些特定的关键字或者谣言本身并不犯法，它是要看这个实际的行为去犯法。因为我们如果当时是在特定的字眼上面去进行这个 censorship， 就是事前这个审言论检查的话，他们就没有办法做出这一页就是谣言列表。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就算现在快选举了哈，这个大部分在流传的还是就是什么跟什么不能一起吃啊，什么饭后不能一起吃啊之类，就是大家都非常关心彼此的健康哈。那但是当然就是说我想我也不要这个秀太久，因为会精神污染，但是我的意思就是说这些东西都是非常快，就是上来可能几分钟之内社群就已经处理完，然后就已经把它查核了。那查核完之后其实你看也不一定都是假的，好比像说这个真的有一些就是蛋品啊等等这些东西啊，哎，这个紧急下架是只是真的，全年紧急下架这个并不是一个假消息。但这个呢就有点像一个标本一样，就可以让大家知道说同样一则讯息为什么卫福部散布的时候别人不转传，为什么是你要套上这样子一个这个类似这个图文并茂啊或者一个什么特定的 format 的时候大家就会愿意疯狂转传，显然卫福部有可以学习的地方。所以一方面就是我们去学习到说事实套上了什么外壳之后大家会愿意转传，然后二方面是说我们就可以及时的去把这个别人在暗然后我们在明的这个状况去加以缓解。因为这些所有刚刚的这个谣言列表本来都只是在点对点加密的 channel 传的，但是当它第一次被给予一个网址，你可以把它当作一个社会物件一样讨论，第三方的查核可以进来，我们各部会可以及时澄清的时候，忽然之间它就丧失了那种好像大家偷偷传耳语等等的这种就是心理的这种 framing。那在这样的情况下其实哎，这是可受公平之事啊，大家就来公共评论就是了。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有一种让他不敢说是到见光死了，但是至少就是让谣言可以从暗处啊浮现到明处的这样子一种借接的这样一种机制。那当然民间有很多在做类似的，像台湾事实查核中心啊，或者是有一个叫做什么 Michael Penn 啊什么之类的，有非常多团队在做类似的事情嘛。那我们这边要讲的只是说我们对他们是一视同仁的，就是并不是政府去督导他们，但是我们确实是会说我们自己尽量不造谣，他们需要的及时澄清的讯息我们尽可能快的用结构化的方式给出来，目前是用这样子的方式在进行合作。第九个问题是说，委员以自学以及之前在多间科技公司当顾问或经营的经验，对正式进入政府体制之后是不是有影响，以及未来要怎么样让这样子的经验让大家能够就是更去这边意思好像是说扩大适用到各个不同的这个政府的行政团队里面。我这边跟大家分享，就是说我以前在矽谷的时候，我做的事情就是帮这些 Fortune 500的这些公司，去做他们内部所谓谷仓效应的这个横向整合去改造。那所以呢，当我们进入政府之后，其实我们在做的其实就跟一般的管理顾问公司也没有什么两样，只是说我们就是用一个完全横向的。不去直接下命令的，一般管理公司也不会下命令嘛，的这样一种方式，纯粹给出建议，自愿结合的这样一种方式去进行流程的改造。那我们的核心价值当然是建立政府跟民间的互信，就是我们先去相信人民不会都是来谩骂的，是大家愿意来进行一些贡献的。那但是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不要让公务体系加班。但是往左边，我们愿意让大家看到社会问题的时候，不要等政府来解决，自己就动手来解决。所以这三个很可能是最重要的。那当然在上面就是创新的时候都可以推给唐凤哈，所以就是有问题都是我的问题，那这个有这个 credit 是大家的 credit。 然后最后就是用数位服务把一些看起来本来你省一小时别人要多花一小时的这种零和的游戏，透过 AI 透过自动化变成大家都有省到时间的这样一种数位服务的价值，那就包含刚刚讲的就是政府数位服务准则等等。所以这些其实就是我以前在矽谷做的工作，现在只是在对一个特别大的一个合作
人民团体啊，就是我们院本部，然后以及这个32个 NPO 哈、就是各个不同的部会哈、可能还有中央银行是要赚钱的，但无论如何，就是这样子一种本来真的都是谷仓效应蛮重的一些组织，那我们透过我的办公室，理论上我当时跟秘书长是说，我的办公室目前最多可以有34个人，就是从每个部会各借调一个人过来，那他的薪水还是那个部会在付。那目前我办公室大概22个人，那基本上就是都不是常规编制，而是有的像轮调，像外交部可能每半年一年就会轮调一个不同的人过来。那在这个过程里面，我的每个同事都是平等的，那大家自己打自己的考绩哈，我也不去打大家的考绩，但是每个人就是自己去提出一些创新的想法，是对所有部会都好，不会牺牲掉任何部会的。那我们透过这样子的方式去鼓励大家去想出一些在公部门里面能够创新的一些案例来。那所以这边想这位朋友要我举实际的例子，那我就举一个大家可能都已经听过的例子，我就快速一点讲哈。我们有一个就是电子联署的平台叫 Join 嘛，提电子，那有5000个人就可以要求部会出来解释。所以在去年5月就有一位朋友提了一个点子，这可能不是真正的点子，它就是负能量而已，叫做报税软体能用到爆炸哈。那如果这个内文我也不显示了，因为全部都是负能量。那所以这位朋友他要讲的就是说，你用 Mac 或者用 Linux 报税的时候，他会有一个请稍待安装元件中，但是因为 Safari 又把那个弹出视窗挡住了，所以像黄国昌委员就在那边等了4个小时，什么事都没有发生哈。所以总之就是使用者经验非常非常糟糕，所以当时就是有一片这个在我们留言板呢，80%都是什么财政部长下台啊，官方网络公司怎么样啊等等的留言是非常非常的多。那我们在每个部会都有一组我们叫开放政府联络人，像财政部的就是杨清亨专委，那他的工作其实就跟国会联络人、新闻联络人是类似的，但是他做的事情就是面对这种忽然之间不知道从哪里来的5000多人快要上街头了。那所以这个时候他的做法其实非常简单，就是他就 po 了一个邀请函，说任何在上面骂我们骂得最凶的人都自动获得一个邀请函，2个礼拜之后欢迎大家来财政咨询中心一起来做明年的保税软体。哎，他这样一抛出来之后，风向就倒转了，忽然之间变成80%的人都在非常这个 constructive 非常有建设性的提供自己的经验跟建议，只剩不到20%人在还那边弱弱的说财政部长下台，已经没有人理他了哈。所以意思就是说，这个一个邀请的动作，他就可以把就是会炒的朋友，不是说有糖吃了，邀到厨房来一起做糖吃的这样子一个过程，哎，我们就实际看到了提案人。那提案人后来发现他是一个就是专业的一个设计师，谁在乎谁痛苦嘛，所以他看了就特别痛苦。那所以在过程里面，我们就是透过直播的方式，让即使是不方便来台北的朋友，都可以透过网络去一起来加入这个工作坊。那在这里面有两个重点，我想要跟大家强调。第一个是我们绝对不会和谐掉大家的留言哈。就是我们是用使用者服务流程规划的方式，把收到宣导、前置准备、安装软体等等这个过程里面，到底使用者做了什么，他的需求是什么，遇到的问题、使用者的情绪，所有这些东西去进行盘点。所以如果大家留言说自爆多，我们就是贴自爆多；大家留言说滑地刀让人迷惘，我们就是贴滑地刀让人迷惘。因为网友如果你和谐掉他的字，他会特别生气，所以他写什么我们就贴什么。但是 on the other hand， 第二个部分就是说，如果有5000个人，他都是写自爆多，那对不起，就是一张便利贴而已，他不会因为很多人就是集气啊，或者洗版啊，或什么东西，就增加他在这个上面的分量。这个也是刚才 Polis 那个系统一个特色，就是说你灌票是没有用的，因为这就不是在数人。我们是在量意见的多元性，我们并不是在量意见本身的这个人头的数量。那有的呢，他甚至过来 challenge 我们的这个前提，好比像去年报选题报完之后会出现一个娃娃，每个国学者有不同的设计，说感谢你对国家的贡献，好想让你的心情好一点。但就有朋友尖锐的指出，想到报税心情就不好，所以不要浪费时间让我们心情好一点哈。这个痛快嘛，就是既然是痛，那就快一点嘛，就赶快把报税流程缩短就好，不要浪费时间让大家觉得心情好。这实际上是非常非常 insightful， 非常是有洞见的一位朋友。所以我们就把透过这样的工作方法，所有的这些负能量一个一个都贴成便利贴之后，那就像刚才讲的，就是先用小规模的设计跟规划案，先不去开一个大的标案，去实际去对齐。所以右下角就是这些吵得最凶的朋友，那五区国税局的朋友、官贸的朋友、我们的开放政府联络人、专业的这个引导师等等，就实际进来，然后花了4次去把刚刚那一张大的图里面的每一个小部分去进行共同的就是集思广益、共同创作。那所以就
从这个就变成很漂亮，变成这个。那这个今年当然96%的满意度，那当然还可以更好。而且我们也相当相信说4%的朋友们可能就是也觉得说，哎，他们的建议明年我们还是可以去参赛哈，去继续共同创作。但我想强调的不是这个东西很漂亮而已，因为你砸足够多钱，这个你爱多漂亮多漂亮，而是说这里面很多人是觉得，哎，一砖一瓦里面有他的一份，所以他会很愿意帮助政府的团队去做就是 CSR， 去做 customer support representative 啊，这里 CSR 是说这个客户支援的工作，等于我们有一批early adopter， 他们从早期测试的时候就已经进来了，那这5000位朋友们都很愿意去帮这个等于是一起创作出来的东西来辩护或至少来做支援的工作。所以我想这个就是卷动参与这件事情本身就是很重要，因为当他参与之后他会觉得这是他的，而不是觉得说好像是政府片面的去决定的。那另外就是说这个也省到了钱，因为在共创的过程里面有位朋友很正确的指出说，财政部以前都是租就是机房啊，这个频宽啊，流量啊，都是算最高流量，然后连续30天都付一样的钱，所以他就发现说其实只有前2天跟最后2天的用量是这样子，因为他不是就是第一天知道要报税快报完，就是最后一天来不及了赶快去报税哈，所以是在中间报税的人是比较少，事实上少很多的，所以其实没有道理每天都租相同的频宽。那所以他就是建议说，那我们可以透过所谓的 Elastic Cloud， 就是有弹性的云平台的配置，就是你实际每天有多少需求你再租多少需求就好了，那他可以把这个前端跟资料库的后端可以分离，因为这样一想财政部就省了非常非常多钱，我们可以说是用他省的钱的这个零头来办工作坊，所以这个案子他的预算实际上是负的哈。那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这整套想法他就是我刚刚讲的社会创新的最主要想法，就是他卷动了社会，他解决了社会问题，而且中间的每一个利害关系人到最后状态都比本来的要好或至少不差。那所以像这样子的形状，当然不是每一个案都可以做到这样的形状，但是我们有这样子的空间出来，然后让各个不同的部会可以不要彼此指责，而是说，哎，那我就贡献我的这一份在里面，我想这个才是最重要的。好，那所以我们也只剩14分钟了，然后有最后一个问题，这个问题是说，自主学习在台湾国民教育制度内运行的可能，以及未来自主学习在台湾的发展如何？哈，这是非常好的一个问题。台湾大家可能知道是有实验教育三法，实验教育三法已经通过一阵子了。那目前有10%的最高10%的学生可以是透过实验教育的方法来进行教学，所以不管是在家自学、团体自学、机构自学等等，目前台湾也是同样是全亚洲在这方面最开放的。那自学发展了大概10年吧，有各种各样子的实验都存在。所以说从我们上次的课纲修订，就是99课纲微调的不算哈，到现在大概这10年的过程里面，我们新课纲其实就是去参考实验教育里面的成功跟失败之处，实验教育也不是都成功的，很多实验教育最后是就是结果相当不好，那我们就学到说不要这样子教小孩。那有些实验教育当然是蛮成功的，那我们就是说好，那我们就把它纳入12年国教新课纲。所以12年国教新课纲就是明年要上路的课纲，我们确实是把自发就是自主学习把它当作3个核心素养里面最重要的第1个核心素养，也就是说从明年开始国民教育就从以前技能导向，我们要培养多少多少种技能人才分流啊这种东西，变成我们就是要培养3个主要的素养，第一个就是自发，看到问题自己去想要解决，第二个就是互动沟通，就是说跟自己背景不同、领域不同、专业不同的朋友要能够去用他的语言去彼此沟通，那第三个是共好，就是在过程里面不是把对方当工具，而是找到共同的价值。所以这个所谓的3面9项基本素养会变成以后就是大考中心啊所有这些相关学测啊等等所谓素养导向的评量，就不会让学生过度认同在单一的技能上。那这个是我们从实验教育里面学到的可能最重要的一个观点。为什么呢？因为其实他如果过度认同特定的技能，那他从小1开始练这个技能到高312年过去了，说不定这个技能消失了，它被自动化了，被 AI 取代了，学门整并了，这些都是会发生的。所以这个时候他就会感觉到一种好像被教育体系欺骗感情的这种感觉，然后这是一个很坏的感觉。所以我们现在的想法就是，如果我们鼓励学生他是培养这种自发互动共好素养的话，那他要解决的社会问题，就像刚刚的这些联合国永续发展目标，他不管要做哪一个题目，其实他的技能如果被自动化了，如果有新的工具出现了等等，他不
会觉得有尊严的丧失，开始会觉得说，哦，有更好的工具可以来帮助我解决这个问题。所以以前都是说，你可能出了社会，再开始去想要做什么社会责任啊，要解决什么环境啊或永续经济的问题。但是在现在，我们在十二年国教课纲里面就说，每一个学校都可以跟当地去结合，去开发它的校定必修、校定选修等等的课程，是结合在地的实际需求，然后去满足在地的实际需求。像刚刚的那个空气盒子的环境教育，那在目前常常都是额外的学术第八节课社团等等，但是从明年开始它就可以整合进去，变成学校老师政课的一部分。那所以我们现在也看到很多学校它开始规划它自己的特色，比方说就有一些中学说要有电竞专班，这可能不是最好的例子，但是呢就是教育部没有说要教的东西，它也可以说这个是一个特色。那你也不知道它说不定是一种招来学生的方法，他来了之后他事实上是要教媒体素养啊，对不对？他是要教怎么样成为 YouTuber 啊，要教影片后制啊，要教这个 relationship management 都有可能嘛。所以就说你把学生反正就是有兴趣的东西拿来当做你的学校的特色，但是你试着去让他有更有序的社会或者环境价值，那他一部分也可以让他变成一种正常化主流化的印象。因为以前听到电竞好像都是游走在算不算教育的这个边界，这个家长也是会皱眉头等等，但是我们现在就说围棋也是一种电竞啊，就因为围棋现在都是在网络上下的，所以他忽然间有一种好像很主流化的感觉。那在这个时候其实就不会有很酷或者很离经叛道的情况，而是学校老师真的可以去结合这个东西到他实际的学程里面。这个就跟撞球啊或什么网咖啊这个情况在台湾是一样的，就是当你真的把它变教育一部分的时候，反而没有那种叛逆的感觉，而这个时候它才真的可以变成运动教育的一部分。那当然也有像哲学课程啊等等课程，现在都是各个学校都在规划，那这些都是从实验教育的师资、实验教育的共同备课教材、实验教育的教法等等，变成我们现在在就是等待新课纲上路的这一两年里面，共同备课的老师能够去参考的这样一个素材。所以未来可能不是实验教育跟惯性或国民教育是截然二分的，而是说你就是需要用学校的资源的时候去用学校的资源，那觉得有一段时间要自己去做研究的时候自己去做研究，甚至到了大学，我们学位授予法如果三读通过的话，那也会变成一个大学可以念十年，而且也不是锁定在特定的科系，等你大一去然后念一个，然后你到大二的时候就决定去交换或者去做什么就是创业或加入一个什么国外的 NPO， 然后你就发现回来之后你需要一个不同的学问，那你就像成就解锁一样再去选不同的学系，一方面把 学院实体化，二方面把这种远距的教学双师教学等等这个学分采认把它松绑，今年已经松绑了可以采认到二分之一，那三方面就是 capstone 学程，就是最后你十年的大学到底完成了什么呢，是解决了某个永续发展的问题，那这样子当作给学分给 credit 的一个方法，像这种应用型的学生的升级，这些都是会放在学位授予法里面以及所谓的高教生根计划里面去做规划。那所以这些当然也不敢说都是从实验教育来的，但是至少实验教育它扮演了一个沙盒的作用，就是让大家看到说，第一个这样教小孩，小孩没有变坏，然后第二个这些东西它的创新它是可以规模化，可以让每一个不同的学校再去用它的地方的特色去加以拓展。好，我们还有八分钟，所以看有没有人要提问，或者是什么提问单啊，或者是其他的，不是有一个提问池吗？还是什么其他的东西？就是还是有人就举个手，或者是分享一下。那我们要提早结束也是可以。十个问题都回答完了。那如果没有大家没有特别的问题的话，真的没有。如果大家没有特别问题的话，那我可能就是最后跟大家分享，因为这个简报其实最后还有几张，我就跟大家分享一首诗哈。它是当时两年前，就是我当数位政委，就是决定要接的时候，我在纽西兰。然后当时呢，大家这个对我有很多好奇嘛，所以我花了一整个月的时间跟大家公开的做问答。那所以公开问答之后，我就是结合成了三个就是劳雇协商的条件，我当时就去跟林权院长去说我可以来工作，但是有三个工作条件，那这三个条件当然第一个就是 location dependence， 我在哪里上班都算上班，任何时候上班都算上班，那他只是说你出国时间不要超过一半，我说可以，好，那是这是一个。那第二个是所谓的 voluntary association， 就是我不会跑去任何部会去要求他们一定要按照我的方法做事，我是所谓公仆的公仆，就是大家自愿过来自愿借调到我办公室，然后自
寺院用新的方法做事的时候，我来帮助大家。那所以这是 Volunteer Association， 不下命令，然后也不接受命令，好，这是第二个部分。那第三个部分我觉得也是蛮重要，就是彻底的透明， Radical Transparency， 那就是包含今天的这个录影，也是就是至少录到我的部分是会公开的。那结合这三个条件，大家就比较了解到说我们政策制定的那个 why， 那个脉络是什么，而不是只有政策制定最后的结果。因为按照政府资讯公开法，其实拟稿阶段的东西一般是不公开的嘛，除非对公益有必要。那可是我劳固协商条件里面，就是我看到所有东西对公益都有必要公开啊，所以就不用再讲，我看到的东西我主持的会议都可以公开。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有点像是有一个民间有人说给大家一个 VR 眼镜啊，去看说在院本部在想这些最新的技术，所谓的物联网，所谓的虚拟实境，所谓的机器学习这些东西的时候，到底从院本部的角度是怎么看这件事情。那这样子大家不管要抗议或者要给建议，至少是在一个共同的事实的基础上面，而不是在抗议两年前、三年前或者五年前的这个状况。所以当时就是我的 job description 啊，我就写了一首诗啊，来当做我的这个 job description。所以我在这边，反正最后也剩六分钟嘛，就给大家念一下啊，就这样。When we see Internet of Things, let's make it an Internet of Beings. When we see virtual reality, let's make it a shared reality.When we see machine learning, let's make it collaborative learning. When we see user experience, let's make it about human experience. And whenever we hear that the singularity is near, let us always remember the plurality is here. 好，谢谢大家。